笔电，新雅帮您线上买笔电。买笔电，新雅帮你线上买笔电。这次要买的笔电是华硕的 ZenBook 14 OLED 的 UX3402，这款是最新的 Intel 12代 Evo 的轻薄型笔电。那这款的话，本身有出2个颜色，一个是深蓝，一个是青瓷绿。UX3402的萤幕采用4面窄边框设计，萤幕占比来到 90%， 并且开合角度可以到180度，让开会讨论的时候更加方便。A 面采用华硕30周年代表符号做设计，并且支援指纹辨识登录，还搭载了华硕的独家 NumberPad 2.0 虚拟数字键。UX3402也支援完整的连接埠、microSD 卡读卡机、Thunderbolt 4、耳麦孔、HDMI、USB 3.2， 并且支援 Type-C 快充。UX3402搭载16:10的 2.8K OLED 面板，并且通过Pantone认证以及护眼认证，长时间观看也能保护你的眼睛，降低蓝光伤害。UX3402也是首款搭载双音效认证的笔电，包含 Harman Kardon 以及杜比音效，可以让使用者有更身临其境的完美音效。再来介绍 UX3402的规格，这款的处理器有搭载 i5 以及 i7 的处理器，作业系统都是采用 Win 11的家用版。萤幕的部分有 IPS 以及 OLED 的面板可以做选择，显卡都是做内显，16G 的记忆体不可扩充，512G 的卷缝 SSD。笔电内建的视讯镜头，远距会议更方便，还有 1.39 公斤，对于有常携带的使用者来说会是不错的选择哦。细心介绍，热忱分享，是新雅30年来的初衷，把每个顾客都当作朋友，提供最贴心的在地服务。我们也每天查价，就是要给您最便宜的价格。如果您喜欢我们的影片，或者是想收到关于3C 商品的最新情报，请记得帮我们按赞、订阅以及开启小铃铛，或者加入我们新雅的FB 粉丝团哦。